1、2、3，你看不到我，你看不到我，哈哈！我现在呢来到了高雄市的盐城区哦，这是一家叫阿婆冰的这个冰店，它民国23年就开到现在哦，民国23年算到现在有多少年的历史啊？75年呢！当初呢，就是因为一个包那个白头巾的这个阿婆，每天在这边卖冰卖到现在，所以大家都叫这里叫阿婆冰。那现在阿婆呢，其实已经去世了，已经好像传到就说是第3代嘛。蔡元义的那个大哥帮我拍他一张照片的形象。那么我们今天就来吃这里最人气的冰吧。今天我点的是这个超人气水果冰，里面有西瓜啦、哈密瓜、芒果、奇异果、芭乐等等，哇，很丰富哎。吃吃看味道怎么样？高雄的冰跟台北的冰有什么不一样？哇，超甜的。果然南部人比较喜欢甜，是真的。然后呢，除了这碗之外呢，我的朋友还推荐了这个，哇，紫色的冰有没有看到？听说这是火龙果做的，对不对？哦，火龙果的颜色，然后也是上面摆了很多这种水果，味道应该不错。火龙果，我觉得与其说火龙果，倒是有点像那个，有没有？桑葚，然后再加一点点那个。我们以前喜欢吃那种蜜饯的那种味道，有没有？有，好奇特哦，紫色，我长那么大第一次吃哎。然后呢，来到这不能错过的还有这个高雄的这个番茄切盘，看到没有？哎，这是什么酱啊？好特殊哦，沾沾看。哇！来到高雄一定要吃这种番茄，这个在台北绝对没有，保证没有，因为我们台北都是沾那个梅子粉，或者是小番茄夹那个蜜饯吃。这个是什么东西啊？酱油膏加糖粉，还有姜末。好奇妙啊、没有吃过的味道，怎么会跟姜和酱油放在一起？可是一般人对姜可能会觉得有点呛，可是这个完全不会，而且非常入口，然后是甜甜咸咸的，有营养啊。对啊，哎，还不错哎。所以说大家下次来到高雄逛，不要再去什么，我们不要说人家好了，因为大家都会去这种大碗冰，有没有？其实来盐城区7贤3路那边吃那种阿婆冰也是不错的选择哦，老口古早味，古早扎比呀。